影帝常胜军张家辉一步上红毯，就引来阵阵尖叫声。已经许久没来台湾的他，这回为了电影《赤道》宣传而来，而他的哥哥张学友则是压轴登场，还和现场的粉丝握手致意，亲和力十足。这部集结张学友、张家辉以及张震三张王牌的《赤道》，是香港导演陆建清以及梁乐明继《寒战》之后的又一力作。片中还有韩国男神池珍熙及崔始源，以及内地戏精王学圻，据说砸了8亿台币打造动作场面。只是张家辉这回扮演反恐督察，是个斗志的角色，他也自嘲还好不用再练身材了。我也不希望大家拿我的身材来比较来比拼、啊、是自己拼就够了，不用其他人去比较，是。然后我也只是独立的在之战当中才做这个身材出来，现在都没有了、啊、所以大家不要再找我来作为一个目标或者是怎么样啊。是。而张学友这次则是扮演大学的物理系教授，戏中造型相当的抢眼。已经很久没拍电影的歌神被问到比较喜欢唱歌还是拍戏，他的答案竟然是都喜欢。好烂的答案哦，就是标准答案。没有了。这个电影拍得很开心是真的，可是唱歌还是我的本行嘛。是。PS 娱乐新闻中心台北报道。